博与空姐老婆宣云低调恋爱至今，终于在29日举办婚礼，浪漫的场面引发热议。其中多年好友杨丞琳也和丈夫李荣浩一起出席婚礼。随后杨丞琳透过社群晒出了与一对新人的合照，只见杨丞琳、李荣浩分别站在宣云、潘玮柏的两侧，对着镜头露出灿烂笑容。而杨丞琳在文中写道：“唐门终于找到属于他的小花了。”惊喜提及他和潘玮柏多年前主演的电视剧《不良校花》。事实上，当年两人担任主角，产生了很棒的化学反应，这对 CP 也成为剧迷们心目中的经典角色。如今两人分别都找到了各自的归属，也引来网友留言表示，小花也早已遇见属于她的唐门，甜蜜爱情最终都修成正果，让网友们都感动不已。Bye.